是否也有人和我一样注意到数字藏品平台销声匿迹了半年多，偶尔有那么一两个出现，但也只是昙花一现。国内数字藏品真的就这样结束了吗？没有新的叙事了吗？当然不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 Wake， 今天就跟大家好好聊一聊数字藏品 2.0 的诞生。我是觉得现在已经到 2.0 了，要是有杠精非要杠，那我也没话说，谁让你是观众老爷呢嘛，对吧？香港政策的落地以及 CFX 作为国内第一大公链与中国电信合作，证明未来一切是往好的方向在发展。回顾去年 1.0 的数藏，其实有很多都没有上链，没上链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平台倒闭，你啥都没了。我不喝，我不吃，我不吃，我不喝，我得要钱。但是 2.0 改变的第一点就是，所有数藏都要上链，而可以成为国内数藏蓝筹的项目，那上链肯定上的是 CFX 链。比如我们的老朋友元镜上的就是 CFX， 用的 AnyWeb 钱包。那除了元镜呢，有没有新的项目用 CFX 呢？答案是肯定的，李鹏的猫就是其中之一，也是开启数字藏品 2.0 的项目。李鹏的猫是一个基于关爱流浪猫为主题的公益 NFT 数字艺术藏品活动。大家仔细分析上一句话的介绍，这一句话里面有3个点是数藏 1.0 所没有的：一、以什么为主题；二、公益 NFT；三、活动。首先 1.0 的数藏主题是什么？就是一个点，比如中国历史主题，比如赛博朋克主题，比如抄袭无聊猿为主题。哪个是可以真正落地做事的呢？没有。二、公益。大家回顾一下，去年哪一个数藏给你说他搞公益的？他不坑你都算好了，他还搞公益。我真大岁数了，别给我开玩笑啊。三、活动。大家再回顾一下，之前的数藏活动是什么？拉新给你送藏品，对吧？这叫活动啊。落地呢？哪个项目方露过脸？说到露脸，我说个题外话啊，大家也看我去参加问道长安的视频了，对吧？里面除了主办方的数藏外，唯一一个项目方敢当面给大家介绍自家项目的就是这个李鹏的猫。我跟那个小姐姐也聊了一会儿，她人也漂亮，声音也好听，我还加她。重点是跟他交谈的过程中，我能感到项目方是真的在做事儿。OK， 我们继续啊。基于以上3点，我想问一下各位观众老爷一个问题：你参与的哪个数藏项目是以某种公益为主题去做的？大家思考一下，可以在弹幕或评论区告诉我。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项目今年的路线图，这就是数藏 2.0 第2个改变的点，叙事。最后一个我觉得是比较难的一个点，在叙事的基础上需要突破的点，那就是赋能。传统一点，算了。据中国培森动保研究院行业参考研究报告，全球流浪动物总数约为2亿，而中国的流浪动物数量为4000万，占全球流浪动物总量的1/4。然而它们的生存情况却异常艰辛。公益是很花钱的，但是很多公益，比如某颜色数字会，对吧？你知道钱花哪去了吗？做公益讲究的是一个公开透明，中心化你要说公开透明会被笑死。但去中心化就不一样了，项目方链上资金，大家都是可以随时看到，所以不担心这个钱没花到地方。其次，现在的数藏 2.0 已经和 Web3 接轨。Web3 哪点做得好？除了技术，第二就是社区，一群志同道合的人因为这个项目聚集在一起，项目方又提供资金，还和星巴克、兴业银行这种级别的企业合作，线下收容所网点，我觉得也不是不可能。是不是有人在想，那这跟我买它的产品有啥关系？会涨吗？很简单一个逻辑，藏品价值的体现在哪？无聊猿为什么会涨？无聊猿出游戏跟这个 NFT 有什么关系？你品，你细品。那我线下搞收容所跟我拿这个藏品又有啥关系？你品，你再细品。当然啊，也不是说这个项目一点问题都没有，也是有的。比如他项目方跟我聊过，总量为1万枚猫猫 NFT，2000多是以国内数藏形式发行，剩下的在以太链上发行，持有数藏的赋能是给你以太链的名额。那问题就来了，首先社区 holder 说话有分量没有？其次，公链钱包拿出来的那部分资金要转到一个钱包，那个钱包是谁持有？会不会设置多签？不过说这些都还早，目前为止我觉得没啥问题。他们还要去香港参加4月的香港那个峰会，你就说还有哪个数藏项目去？来弹幕告诉我还有哪个。总之看到国内数藏开始出息了，我内心也是比较欣慰的，终于可以不再骂数藏了，我可以夸了耶。Spicy meat, yeah boy。希望别的项目方也看看，学习好的项目。啥时候你们卷起来了，啥时候国内数藏也就算再火起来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这期内容的小伙伴别忘记关注 Wake 的频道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